云林土库镇公所为着要来迎接到大甲马甲白沙屯马的香客，将要提供30间的洗浴室，甲6个休卡的所在，让香客洗身躯休困了后，继续陪马祖来绕境。 大甲马甲白沙屯马祖的进香活动就要来呀！为着要迎接香客，土库镇公所今年已经是第3年，甲在地商圈佮企业合作，提供休困的所在甲设施，予香客使用。 8个这个区域分成背包客跟帐篷客给这个香灯脚一个舒适的这个场域来休息。除了公所、公园、庙寺等等的所在以外，镇内可可庄园嘛提供场地，予香客来休困。香客来这边就是要沐浴嘛然后上厕所所以我们都有提供。有些人是有带睡袋的那我们就让他提供我们的温室室内，他可以直接睡在我们的地板上。他是有带帐篷的，那就是在户外。 好像我们有广场我们种可可树的草皮区都可以的。为了让香客会当更加顺利接收到这的消息，今年因特别成立资讯指挥中心，详细消息拢会公布伫公所的面册。Hello， 我是张新文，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赶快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